新闻的热点，财经的视点，这里是中国财经报道。今天是2019年5月20日，现在是下午5点，我是严芳，一起来看本时段的财经要闻。首先来关注天气，中央气象台预计，今明2天冷空气继续影响我国，北方多地仍有明显大风天气，部分地区阵风可达7级以上。 受冷空气影响，昨天我国内蒙古、华北以及东北西部等地出现8到10级大风，内蒙古中部、河北西北部、北京中部、天津北部、山西北部等地阵风达11到12级。中央气象台预计，今明2天冷空气继续影响，东北、华北等地仍有大风天气，但风力会有所减弱。 具体来看，内蒙古中东部、河北北部、北京、天津、辽宁、吉林及山东半岛等地有4到6级风，阵风7到8级。其中，内蒙古东部局地阵风风力可达9到10级。同时，渤海、黄海中北部海域也将有6到7级风，阵风8到9级。 气象部门提醒，北方地区的大风天气已对航空、道路交通及江河湖泊船运等造成影响。今明2天风力仍然较大，需继续做好交通运输的管理工作，并做好户外广告牌、悬挂物品、棚架和易被大风吹动的搭建物等的加固或拆除工作。户外出行要警惕高空坠物。 降水方面，今天我国北方降雨集中在东北地区，南方降雨范围缩小，强降雨主要集中在华南。预计内蒙古东部、福建东部和南部、广东南部、广西东南部、海南岛东部等地有大到暴雨，并伴有短时强降水、雷暴大风等强对流天气，也需要多加防范。 近期广东各地气温逐渐升高。昨天，广东有63个县市区发布高温预警，其中徐闻最高气温达到38度。昨天，广东发布高温预警的63个县市区中，有59个发布的是黄色预警，4个发布了橙色预警。最高温度出现在广东最西部的徐闻，达到38摄氏度。 广州市的高温预警也已经持续了2天，昨天最高温度是37摄氏度。在广州的大街小巷，由于阳光猛烈，遮阳伞成了人们的标配。今天受北方南下弱冷空气的影响，广东大部地区迎来降雨过程，部分市县伴有8级左右雷雨大风，平均气温也下降了3到5摄氏度，炎热天气有所缓解。 在海南，从16号开始就持续出现高温天气，部分地区超过40摄氏度。海南省气象部门也连续4天发布高温4级预警。昨天中午12点到下午2点，海南全岛最高温出现在儋州市，达到了41.5摄氏度；临高县最高温度超过38摄氏度；海口、澄迈、安定、保亭、琼海等地最高气温也都超过了37摄氏度。 那么，受恶劣天气影响的还有日本九州的鹿儿岛县。当地时间18号，鹿儿岛县部分地区突降暴雨，当地260多名登山者被困在山上。19号上午，鹿儿岛县警方等多个部门展开救援行动。 19号上午，鹿儿岛县政府派出的救援人员与部分登山者会合，并引导被困人员下山。据当地电视台报道，目前这些被困人员已全部救出，并乘坐巴士前往位于山脚的警察署接受健康状况检查。据悉，在这260多名登山者中，有数人出现扭伤或身体不适，但情况并不严重。从18号开始，日本九州南部地区持续遭遇强降雨天气。 鹿儿岛县部分地区降雨量一度超过每小时80毫米，暴雨引发泥石流，导致道路被阻断。鹿儿岛县乌九岛町当天还发布紧急疏散令，要求超过12400名当地居民立即撤离。气象部门预计，九州南部地区的强降雨将至少持续到20号。 视线转回国内，近日，广东省警方对外公布利剑2019专项行动工作情况。1至4月份，广东警方共侦破经济犯罪案件2980多宗。广东警方此次行动重点打击非法集资、网络传销、假币、地下钱庄等各类经济犯罪。警方表示，近期的经济诈骗大多以虚假宣传为主，不法分子往往在利用这个老百姓的心理，一个虚假宣传，一个虚构项目，让你把钱投进去，后面投资的人的钱来盖住前面的人，
运作的时间的资金链一断的话就走路。警方提醒人们在投资过程中提高防范非法集资金融诈骗的意识，避免上当受骗。行动中，广东汕尾警方侦破一起出售假币案，缴获100元面额假币胶板一套，共27张，以及面额共计380多万元的假币。2018年10月，广东警方根据一条有关假币交易的线索，调查发现了假币的实际控制者林某金，并基本查清了犯罪团伙和假币交易方式。具体把他的一些活动规律，包括他一些交易的模式，跟他的团伙一些成员都已经基本掌握清楚。一次，他就骑着摩托车从汕尾城区往解阳惠来那边运输假币的时候，我们就把他抓获，然后当时在摩托车上，我们就成功的收获假人民币115万元。经审讯，林某金交代了犯罪事实。警方随后在其位于汕尾城区的6个可疑地点进行搜查，缴获100元面额假币胶板一套，共27张，抓获同案嫌疑人2名。同日晚，警方又在汕尾城区一废弃3轮摩托车上搜出假人民币270万元。5月江南碧苍苍，残老枇杷黄。眼下正是枇杷的成熟季，在中国枇杷之乡浙江省杭州市的塘溪，1.5万亩枇杷进入采摘旺季，不少游客趁着周末好天气前来尝鲜。在塘溪枇杷特色园区，金黄的枇杷挂满枝头，满树飘香。游客们或2两一组，或3、5成群，穿梭果林之中，拿起竹竿，边采摘边品尝。不一会儿，竹筐中便被装得满满当当，尽享采摘乐趣。这是第一次，然后跑到这个枇杷园过来摘枇杷吃，然后感觉就这个枇杷跟那个我在超市买的是口味是不一样的，特别甜，一级棒的。一家人有空嘛，到这里来逛一圈。再说，这里的枇杷嘛，对于我们杭州人来说比较有名气的，而且这里的枇杷真的味道是真是好的。塘溪是中国4大枇杷主产地之一，枇杷种植面积1.5万亩，主要有3大类19个品种，以色艳形美、肉质细嫩、汁多味美而闻名天下。每年5月中下旬是塘溪枇杷的最佳品尝期，都会吸引杭嘉湖乃至全国各地的游客慕名而来。仅塘溪枇杷特色园区每天的游客量就有上千人。据悉，枇杷采摘将从5月中旬持续到6月5号左右。韩国经济研究院19日发布经济展望报告，预测今后4年，也就是2019至2022年，韩国年均潜在经济增长率将从目前的2.7%降至2.5%。报告指出，2023到2030年，韩国潜在经济增长率将下滑至2.3%，到2030年代则进一步跌至1%左右。分析认为，供给方面的生产力下降是潜在经济增长率下滑的主因。该研究院副研究委员李承熙表示，潜在经济增长率大幅下降会导致低增长的常态化，政府应大刀阔斧地进行结构改革，并放宽管制，以提升供给方面的生产力。企业也要积极加大投资力度。此前，韩国银行预测，2016到2020年，韩国潜在经济增长率为2.8%到2.9%。当地时间19号，埃及开罗郊区的大埃及博物馆附近，一辆载有外国游客的旅游巴士遭爆炸袭击，造成至少17名游客受伤。这为复苏中的埃及旅游业又蒙上了一层阴影。根据当地电视台报道，这辆旅游巴士行驶在靠近大埃及博物馆建筑工地附近的道路时，一颗路边炸弹发生爆炸，造成旅游巴士和周边一些轿车的车窗在爆炸中被震碎。当时车上载有25名南非游客，至少有17人受伤，没有游客死亡的报告。目前尚无任何组织或个人宣称制造了这起袭击事件。大埃及博物馆是埃及振兴旅游业的计划之一，它位于吉萨金字塔附近，目前仍在修建中，计划于2020年开放。据法新社报道，自2011年埃及发生了针对游客的袭击以来，旅游业因此遭受重创。
由于脱欧协议连续遭到议会下院的否决，英国脱欧进程陷入停滞。目前，英国脱欧的期限已经延长至今年的10月31号。而按照计划，英国议会下院将于下个月初就首相特蕾莎梅提出的脱欧协议进行新一轮的投票。特蕾莎梅19号表示，她将提出一个全新的、大胆的选项。 在19号的星期日《泰晤士报》上，特蕾莎梅发表文章说，6月初议会下院就脱欧协议进行的新一轮投票表决中，她将让议员们看到一系列改进后的措施，提出全新的大胆的选项，希望赢得议会下院对脱欧协议的支持。不过，英国最大反对党工党领袖科尔宾19号在电视节目中的表态，却给特蕾莎梅泼了一盆冷水。科尔宾说，他很难相信特蕾莎梅提出的协议与之前有什么根本上的区别。 因此，就目前而言，工党不会在6月初的投票表决中支持特蕾莎梅的脱欧协议。英国政府与欧盟达成的脱欧协议连续3次遭英国议会下院投票否决后，大约在6周前，保守党与工党开始就脱欧协议进行谈判。谈判本月17号结束，双方未能取得任何进展。科尔宾将谈判无果而终归咎于越来越羸弱不稳的政府。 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国财经报道，继续来关注其他的财经资讯。国家林业和草原局昨天发布100项2019年重点推广林草科技成果，涉及林木两种选育以及高效栽培技术、生态修复与病虫害防治技术、信息监测与智能装备、7个林业领域和草原2种资源保护、生态修复监测预警4个草原领域等等。 中国人民银行副行长、国家外汇管理局局长潘功胜19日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我国经济金融的稳健运行，为外汇市场和人民币汇率保持合理稳定提供了有力的基本面支撑。潘功胜表示，央行将按照既定的方针，坚定不移扩大金融开放，保持金融改革开放政策。